农民正在进行集货包装作业，在初步分级之后，再交由农会进行第二、三次的分级，确保精选莲雾能顺利送到市场及消费者手中。芳寮早生莲雾现正采收上市中，虽然受到气候影响，今年果粒较小，但甜度依旧相当高。农民已经先分级包装过一次，然后我们的同事再进行包装一次，然后送到我们的集货场之后，同事还要再分级包装一次，然后盖稿缸，可是我们都是精选的莲雾。芳寮目前现在莲雾在开始慢慢上市了，好吃，想喝起来莲雾都在我们芳寮哈。啊，我的莲雾虽然是南苗种的较细粒，不过真正是盖侪有甜，啊哥水果侪哈，啊哥会甜安尼。强调这色泽饱满、清脆香甜的美味莲雾是靠海的芳寮乡所具有的特色。目前首批收成最好的价格约三四百不等，均价则落在一两百间。啊，这早的莲雾有较歹顾，哈，因为气候较热，嘿，啊那较慢的就较顾，伊的粒头会较大。即马咱芳寮地区的莲雾当在收头批。啊，是盖好食，啊，即摆嘛是涉水后安那盖水啦，希望大家会当来下阮芳寮的任务。从我们的网站或直接打电话到我们芳寮地区农会，都可以找到我们好吃的芳寮莲雾。我们的价格最好会每公斤可以到三四百块，还有到平均单价都会有到一两百块都会有啊，五哥。真正是该喝价，想喝价莲雾得往芳寮。总干事强调，近年来许多芳寮莲雾农多转为种植芒果，不过随着农会的积极推广，也逐年创造出属于芳寮的品牌价值，期盼能让农友有更多种植动力，也让芳寮莲雾打出知名度。屏东新闻不停杨正义采访报道。